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新一期的视频。地球上有许许多多让人们惊叹的奇景，可以这样说，这是大自然给予我们最好的礼物，和那些人工建设的景点相比，更值得去回味和探索。那么今天给亲们讲述的奇景，就是被称之为世界九大奇迹景观的萤火虫洞。它在新西兰地区的怀托摩，可以说它是一个被青山绿水包围的地方。从表层上观察，这就是一个特别普通的洞穴呢。可是它的地面下方则是由石灰构成的岩层，其中主要含有精致漂亮的石笋和钟乳石等等，将一个巨大的溶洞系统构成，呈现在世人的眼中。还有一点十分重要，溶洞里面都是萤火虫，这里作为萤火虫生活的地方漂亮极了，同时为我们展现了一个十分漂亮的视觉宴会。这个洞穴是在1887年的时候发现的，而在另一年，也就是1888年，就正式对游客们开放。从那时到现在已经有130年的历史了。其中只允许游客参观的只有溶洞的一小部分，其余部分是用来供专家探索和研究的。参观者可以自己采取漂流的方式游览，而且最吸引人们的则为撑着船只游览风景了。当满洞穴的小星星都在你的周围环绕的时候，就像是仙境一样呢。在新西兰生长的萤火虫就像是蜘蛛似的，主要以昆虫作为食物，之后将珠子一样的黏丝吐出来。一只萤火虫能够吐丝70多条呢，成千上万的萤火虫好像满天星一般。因为每年来到这里参观游览的人都比较多，为了对这些萤火虫进行保护，这里只允许采用手机对其拍照。在3000万年之前，深海底层是萤火虫洞的居所。经过长年累月的地质改变，很多石灰岩发生变形，出现在海平面上。经过每天的侵蚀，岩峰改变为石笋和钟乳石等，也就是如今我们看到的萤火虫盛宴。谁也没有想过，在人们记忆当中的萤火虫会成为一种永恒的景色。好了，今天就和大家介绍到这里，下一期会带大家去看更有意思的地方。欢迎大家点赞评论，喜欢我就请点击视频右下角的关注哦。